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D， 今天介绍我个人强力推荐的机台啊，甲铁城卡巴内啊。首先看一下机台基本规格。哇，这台绝对有万美的实力啊，但爆发力上合啊，非常值得挑战的一台机台啊，各项非常平均的。啊，甲铁城是一个动漫，于2016年播放啊，它的故事融合了蒸汽火车、僵尸和战斗等等元素。那这个世界哈，突然爆发了一个叫卡巴内的僵尸病啊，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作品叫铁甲城卡巴内。那卡巴内会袭击人类并感染人类，让人类也变成卡巴内。那为了对抗这卡巴内啊，人类建立一个大型的要塞城市啊，利用蒸汽火车在要塞之间进行运输跟连结。那故事的主线就环绕在这个要塞跟火车中进行。那故事总共分成三种人啊，中毒的叫卡巴内，那没中毒的叫人类，那中毒哦，但他没有尸变叫卡巴内里呀。那故事中的男主角深居跟女主角无名，他两位都是卡巴内里。那因为深居是在有一次在袭击中，他被卡巴内咬伤，但通过自行研发的方式阻止了病毒的扩散，他成为半人半卡巴内里。那这游戏最重要就是触发 C 力，那主要是靠三个机会牌去触发 C 力，无名、深居跟美满。那分别为红色、绿色跟紫色这三个颜色，获得不用指定位置哦，就有期待进入 C 级。哎，我现在就中到无名的机会牌，那同时可以触发多个啦。那如果同时触发到三个为饥饿演出啦，那我现在只有无名的机会牌亮了。好，那进入我们的拘束前兆场景。那这个前兆场景会依拘束去触发，那分别触发的拘束为100G、250G、450G 跟650G。那有看到这个拘束，其实也可以试看看。这个如果演出成功，我们的 bonus 啦，发展啦，对决，这个就是卡巴内啊。那我们不是卡巴内，我们是正常人类啊，寿司吧，哇！那我就变成卡巴内了。啊，那中轮获得深居的呛死木。那这个游戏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它就是你获得呛死木的话，会进入演出，那成功就会进入 C 力。那如果演出失败啊，也会进入高阙去抽选 C 力。也就是说，有两次机会，不会一次就倒。那目前进入这个高阙场景啊，就是深居的高阙场景。在这个路程中啊，只要遇到卡巴内，也就是看到僵尸，那就进入 C 力了。那简单说就是，现在深居他身负重伤，要回到蒸汽火车啊！啊，生命格有三格，在归零前完成20G 激活的波马，那他会被僵尸攻击，攻击成功就少一格。那只要获得小力就恢复生命，也就是我要连续被攻击三次才会失败啊！好，现在来到8G 了。顺顺利利走完7G就好，那攻击了卡巴内。哎，想就小花了，那我就恢复我三格生命值了，长3G啊。感觉没问题了，哇！坐上我的蒸汽火车了。这就是我们男主角深居啊，绿灯行，出发了，出发了，胜利！
bonus 总共有两种，一个就是故事 bonus 是最好的，毕竟100%毕竟堆积啊，而且在这里有几率发生冻结，超美码 ST 啊。啊，另外一个就是骏虎 bonus， 等一下我出现的话再跟大家介绍一下。啊，另外这款游戏它的 AT 它把它叫成 ST 啊，啊可能是一个特殊的名词，我并不是很了解，所以我这里面也是统一把它叫 AT。这个 AT 结束后啊，在125G 内获得 bonus 几率超过 50%。啊，那枚数结束127枚啊，接着就要进入我的铁甲 AT 啊。现在准备中了，蒸汽火车要出发啦！好，那这 AT 啊分成上半场、中场跟下半场。那上半场就是这里加速，那5G 之内目标就是直接七连线啊，获得七连线就是 bonus 继续前 AT 继续。那中场的时候就是合作共57G 啊，目标就是打倒敌人。那下半场就是觉醒的3G， 目标是升级要觉醒啊。啊，那5G 结束了，上半结束，接下来就是合作，也是共斗共57G 啊。那这游戏的主要重点还是抽选到无名升级美满的机会木啊，就是刚才讲的红色、绿色跟紫色。哦，一次中两个红色跟绿色。就不得了了，应该是会顺利接对决了。哦，对决这个卡巴内僵尸。神驹是拿枪啊，不过是。喂，这样就是我那时确定了，他都是会回转的。那在甲城获得的 bonus 啊，以枚数为计算单位，最低200，最高到1000枚啊。那这个期间的存真为6枚。这个故事里面的角色蛮多的。那进入后啊，会抽选三个角色：无名、神驹跟一个大师兄。大师兄最右边的，那无名是第二好，神驹最差。哎，无名啊，最少就是200枚啊。啊，224枚，还不错了，高于标准一点点。那大家在射击的时候，我是不小心按到 Max Bell 直接结束啊。那可以看他射击的枚数多少，如果他的基数是很奇怪，例如77枚、66枚，那有可能是高设定。这游戏的高设定的判断模式非常多啊，可以看一下功率。那在 bonus 的过程中啊，会累积这个能量条。那能量条累积的越多啊，下一关继续率就会提高啊。好，那总共获得了271枚，我的 AT 继续了。啊，那来到残八区啊。来了，接对决了。哦，这么多人。失败了，继续奋斗了，来到禅寺居啊，那接下来就进入他的觉醒。哎，突然的有 bonus 确定了，这开牌就是这么的干脆。
知无名啊！哇，真是厉害了，368枚。啊，那过程中会让你技术抓这个红漆啊，啊抓到的话能量会增加。啊，这位就是美马，这游戏中我们最后跟他对决的角色。那等一下后面再跟大家细的介绍一下。啊，那美术获得494枚啊。加速了，要获得身居呛死木，可以有机会哦。那就是抓红漆了。哇，抓不到！哇，那就结束了，三个风马石，48枚，那就回到我们的一般场景了。好机哦，获得美法的呛声音，接发展啊！那这就是我前面提到的，成功就会进入美马的 CD， 那失败的话也没关系，会进入美马的高确率啊！啊，真的失败！啊，那失败就会进入这个美马的高确率啊！所以这个游戏比较有趣的地方是，它会给你多次机会啊，不会失败就结束。啊，这在高确率啊，只要看到美马就是获得美马 CD 啊，哇，红色了，出来吧，美马，好了，那共有十局啊，美马的期待度非常高啊。高达77哈，那最后就看那个颜色期待度，红色，哇，这应该有机会啊！哎，我原来按不下去，原来开牌了，哇，彩色的什么鹤，这个美男子，美满，应该有生意了。哇，俊成波纳斯。哇，俊成 bonus 共有20G 啊，那最重要就是累积这个点数啊，到达10000点的话 ，SAT 确定，那这个期待度不高啊，20%而已啊。获得的点数越高，几率当然就越高了。那10000点就是 AT 确定啊。那9000多点也是有80%了。但我现在在黄色啊，残六局啊，哦，来到绿色了。哎，7700了。怎么这么顺利？太厉害了！那这台啊，其实是可以玩拼那个区间啊，长期下来有机会赢哦。那区间各是100到150，250到300，那450G 以上必打。那下庄后啊，也一定要达到125G。那如果店家有重开机的话，这台也可以拼到125G。好，那再次第二次我的铁甲 AT 啊，哦，这次两个哦，有无名又美马，哦，没问题。哎哎，那是不对。彩
次无名啊，这次让大家看一下无名射击的时候的数字。那这数字如果出现很奇怪，156677就是高射，像这个比较正常，2511这样。哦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打不完，打不完。哦，破400，哦哦哦，不知道多少。375，还是很不错的。获得376枚啊，再次进入我的 AT 啊 ，bonus 两个，300多枚结束了。转速来到465枚了，这个前兆的场景居数要记得，100G、250G 跟400G 跟650G， 这个就是我450G 进入的。太帅了！我很快的来到长山居了，觉醒模式。哎呦！哎，拜拜！哎呦，今天 AT 的三个模式都获得 bonus 过了，加速、共斗跟现在的觉醒。哎，获得蓝漆非常好啊！因为这蓝漆是会触发故事 bonus 的，然后这在 AT 里面触发这故事 bonus 有可能触发无名回忆啊。那无名回忆这个模式啊，会触发这个游戏的上位模式，上位 AD 啊。啊，看看今天有没有办法打个上位 AD 就好。啊，现在枚数来到34枚了。呛吃。哇哇哇！这卡班内有点丑。哇，这么高期待，四颗星。这个铂金失落就好像是看动漫一样，但是我们要用心玩啊，久了之后你就会感受到这种氛围的。啊，来抽一下我右边的大师兄就好。身居比较弱一点，但最少还是有200枚的长样。哇，哎，还不错，好，300。枚数来到490枚，哇，来到残地区了，我拿是四个，614枚，来到一个次回什么模式 ？Next， 我的无名实在是太强啦！哎呦呦呦，这个有点不对啊！哎。说刺回嘛，哇，这个复活就是帅啊！还结束
上。再次进入故事博纳斯啊！他当进入这个无名回响啊，共有100句或70句。那最后会成功的话，会进入超上位美马 AT， 就算失败也会进入上位美马。这游戏就是不会太让人失望啊，成功不成功都会进，只差别于进的大小之而已啊。那过程中啊，最重要就是提升左侧的等级啊，目前是等级一啊，最高是等级4啊，当然啊，等级越高，成功率则越高啊。哎，现在来到87点啊。97点啊，现在已经来到禅师四转了。哎，升级了。这就是美马，等一下我们会对接的角色啊。那想到小时候被美马欺负嘛。哎，感觉美马也是好人啊。これからは無名を名乗れ。来到82了，100了，来到第二阶了。感觉状况越来越好啊，来到红色就好。加点油，好了，紧张了啦，圣灵居了。这个玻璃一破，超上位，玻璃不破也是有上位 ST。看起来也是应该是没破啊，不要太失望了，没破也是到上位 AT 啊，接下来就要跟我们的美马对决了。那这美马 AT 啊，就是无名回忆失败的时候，居数会从25提升到30居，那这个持续率也不简单了、啊，达到80%。哎呦，拿刀起来，进入发展了、啊，美马对决，决战。哦，应该是30居里面抽选对决，那对决成功就 AT 继续。失败的话，继续抽选那第一局，一下就失败。哎，不愧是无名居啊！啊，这继续率80%。哎，他没有倒，所以会继续对决到他倒为止。Bonus complete。
的大哥哥就好。他是拿刀子砍的，平均有400枚啊。再砍，哇，这要这么多50，刚好400。那因为美马他对于啊强者生，弱者亡这个道理是很重视的，认为在这个世界弱者就没有存活下去的资格，那想活下去就要靠自己拼命。可是他身躯因为无法认同这个理念，认为美马能笑着杀死人类不会是英雄啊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利用他人，这个真的就是他们对决的原因啊。哇，涉及到残一狙啦，这继续率不是80%。哇，1221枚啊，太可惜了，这继续率80%，感觉像8%而已啊。今天就实战终了啦，122局，哇，2300多枚啊，难得的胜利啊！啊，进来吃个热饭，热饭越吃越热啊！最后，影片制作不易，也请大家多多支持与鼓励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喽！